听到陈泽凯的话，洪武整个人呆立当场。他下意识地问：陈总，你是说叶大师他早就已经帮我把这些问题都解决了？陈泽凯笑道：洪武，我拜托你动动脑子，我离开金陵之后，你接的是我的班，我的那个位置是叶家在金陵以及全省的代言人，代表的就是整个叶家。少爷竟然把这么重要的岗位给你，就肯定要帮你把屁股都擦干净，不然的话，哪天真出了什么问题，丢的不还是叶家的脸吗？洪武顿时感觉惊喜不已，脱口而出：哎呀，这真是，陈总你是不知道啊，我这颗心啊，整个晚上都在忐忑不停啊，我就生怕我是天香府出了名，一大堆人抢着把我的老底再给叶大师丢脸。听你这么说，我就放10000个心了。说到这里，他又无比感动地继续道：真没想到叶大师对我洪武这么个粗人这么好，真是让我肝脑涂地，在所不辞。陈泽凯哈哈笑道：拍马屁的话你去跟少爷说，跟我说可没什么用啊。洪武立刻坚定不移地说道：我这可一点都不是拍马屁，我这是在表达我的忠诚和信念。得了，陈泽凯打趣道，你现在最重要的事情不是表什么忠诚，是赶紧想一想怎么才能把你的天香府做大做强。这一波流量对你来说，那可真的是老天爷给你下钱了。哦，不对，是少爷给你下钱了。你抓住这个机会，搞出一个上市餐饮公司来，不只是你自己受益无穷，你的子孙后代也会有享不尽的荣华富贵。说着，陈泽凯又道：洪武，知道自打不打仗了以后，为什么这些顶尖富豪历经多少年都经久不衰吗？洪武似懂非懂地说道：就是有钱嘛，当钱足够多的时候，就什么都不怕了。不是，陈泽凯道，光有钱是不够的，要有足够的产业、足够的背景，以及钱生钱的能力。你看那些网红，钱来得快，去得也快，他们积攒不下什么真正意义上的人脉、背景和靠山，但是一个能把实体经济做到上市的，必然会积攒下足够的背景，再加上有足够的钱做各种抗风险规划，就可以保证后代子孙不管怎么折腾，都还能过上人的生活。眼下就是你最好的机会。洪武心中一凛，立刻道：明白了，陈总，谢谢你的提点。陈泽凯道：我这算不上什么，提点少爷肯定都替你打算好了。当叶晨和萧初然准备离开天香府回家的时候，叶晨看到洪武，感觉洪武眼睛通红，好像刚哭过一样。他有些纳闷，便忍不住调侃：洪先生，这是因为上热搜太激动了哭了吗？洪武知道萧初然在跟前，自己也没办法向叶晨表露衷肠，便揉了揉眼睛，尴尬笑道：让叶大师见笑了。叶晨笑道：不用太激动，把握好这个机会就行了。说着，他看了看时间，对洪武说：感谢洪先生的款待，我们就先回家了。不过我看你这里风水好像还有点小问题，明天上午我来一趟，跟你简单聊一聊。洪武立刻欣喜不已地连连点头，激动道：那就辛苦叶大师了，明天早上我在这儿等着您。随后，洪武将两人送出天香府，目送两人开车离开，久久也没有移动脚步。想起与陈泽凯电话交流的内容，他心中感动，又在原地抹了半天眼泪。回去的路上，萧初然一直在好奇一件事，那就是叶晨的风水到底有多神奇，为什么连塔瓦纳这种美国年轻明星都对他深信不疑。不过他也没有细想，因为他觉得自己对风水一窍不通，老公既然能得到这么多人的认可，也肯定有他的过人之处，自己这个外行就不要多加猜测了。一日一早，叶晨在萧初然上班之后，便来到天香府。天香府上午是不对外营业的，但是此时的天香府门口依旧有很多前来打卡拍照的网友。叶晨没有着急进去，而是打开手机看了看，才发现原来天香府还挂着国内网络媒体热搜的第1名。这主要得益于塔瓦纳专门为这里发了一条推文，对这里的一切大加褒赞，以至于无数粉丝都希望能够来这里品尝一下
塔瓦纳点赞的金陵美食，就算吃不起，也希望打个卡发个微博或者朋友圈。店门口有这么多人排队打卡拍照，叶晨便绕到后门，而洪武一大早就已经在这里等候着了。叶晨到了，洪武毕恭毕敬地把他请到了自己的办公室。叶晨在沙发上坐下，便笑着问他，怎么样洪武，想过该怎么把你的天香府做大做强了吗？洪武惭愧地笑道，不瞒您说叶大师，我昨天晚上想了一夜也没想明白。说着又自嘲道，我这个人可能就是能力太有限了，再加上草莽出身，没读过书，没系统的学过什么经营啊管理啊之类的东西，开这么一家饭店还能得心应手，你让我多看几眼，我还真不知道该从何着手了。叶晨微笑道，我先跟你说一下我的想法吧，你就大概听一听。洪武忙道，叶大师您请说。洪武洗耳恭听。叶晨道，其实我也没有什么高见，无非也就是几个点。首先呢，你不要立刻开始去选址开分店，而是要找一家设计公司来替你设计一套统一的包装元素，什么 logo 啊、广告词啊、定位啊、切入点啊之类的。再找一家装修设计公司，帮你统一一下店面的风格，设计一个通用版本的方案出来。还有你的菜式太复杂了，价格也太高了，普通人是承受不起的，所以我建议你精简一下，不然你这动辄一个包厢消费6位数打底，对绝大多数消费者来说还是太高了。说着，叶晨又道，对了，最重要的还是得有团队，得找一些有经验的餐饮人才，让他们替你去推动后面这些事情。洪武点点头，说，我先捋一下我手头的资金，看看能拿出多少钱来做这个事情。叶晨摆摆手，这就是我今天要找你来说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事，资金的问题你不用担心，之前不是给你的养狗场争取过很多扩建费用吗？说实话，再怎么扩建也花不了那么多钱，你先从里边拿出5000万美金，作为你的第一阶段发展资金。这笔钱拿出来之后，立刻就开始组建团队，研究方案。洪武惊呆了，脱口道，这怎么使得呢叶大师？那些钱都是您的，养狗场也是为您服务的，那些钱专款专用，放在养狗场的账上，我怎么能挪作他用呢？叶晨笑骂道，妈的，我让你挪你就挪，哪来那么多废话？